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华视晚间新闻，我是连昭慈。新闻开始来看到今天让所有人都非常震惊的消息，艺人小鬼黄鸿升今天被家人发现沉尸在台北市北投区的住家内，享年仅仅36岁。警方是接获他的父亲报案，赶往现场发现黄鸿升倒卧在浴室外，口鼻还有些微出血，但因为他没有明显外伤，现场也没有任何的打斗痕迹，因此怀疑他应该是猝死。而消息传出，有不少演艺圈的朋友都相当的震惊，包括了综艺天王吴宗宪表示完全不能够接受，而黄子佼也表示说第一时间他还以为是假新闻。艺人小鬼黄鸿升经传沉尸在台北市北投住家内，享年36岁。警方在16号上午接到家属报案，立刻赶往现场，发现他躺卧在浴室外，全身僵硬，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经本所到现场后啊，发现死亡已多时啊。现场有打斗迹象吗？没有。电梯的监视器也拍下前一天黄鸿升身体状况看似正常，没想到这却是他最后身影。第一时间发现独居儿子身亡的黄爸爸快速走进警局，不发一语。而经纪人和其他亲友则是难掩心中伤痛，崩溃痛哭。演艺圈也有不少好友在得知消息后纷纷发文表示哀悼。华冈艺校时期的同班同学徐伟宁就难过的写下会在同学会留一个位置。艺人小甜甜也发文坚持不看电视，更不愿意去翻合照和对话。黄子佼更表示希望这只是个假新闻。老天真的太捉弄人了，这么热血，这么敬业，然后对艺术、对潮流、对综艺都有这么多想法的这么年轻的黄鸿升就这样离开了，我就不太能接受。离去前，黄子佼难掩悲伤，忍不住拭泪。影视歌三栖的黄鸿升在演艺圈人缘好，工作态度好，也相当照顾后辈，突然奏逝令好友不舍，也让不少粉丝难以接受。华视新闻庄宇杰、张淑明、梁宏志台北报道。